哎，那是你儿子吧？是，不学了，不学了，不学了，不能学，不能学，不学了，不学了，不学了。师傅，你要不要徒弟了？叫我儿子给你学徒呗。学装空调啊？是啊。不要学装空调了吧？学装空调已经不赚钱了。装空调不是工资很高吗？装空调啊，装你这个旧空调还可以自己谈价钱。如果装那个格力的新空调的话，就只有100块钱，而且还要2个人分。好几年前的工资都100了吧？怎么现在还是100呢？7、8年都没有加过工资啊。以前好像是16年之前的话都是那个70块钱，后来董明珠说给每个安装工每台空调加100块钱，就给我们加了30块钱，这里的经销商，其他的都进了经销商的口袋，所以现在装空调就是100块钱，一直没超出这个价钱了。那这么热的天应该有高温费吧？高温费啊？是啊。高温费只拿过1年，就是17年那年，那个也是董明珠说，给每个空调安装工的每台空调嘛，加100块钱高温费，然后到我们口袋也只有70块钱，其他的也没有到我们的口袋，只有那1年有高温费，现在都没有高温费了。那100块钱工资是有点低啊，那你们怎么不跟厂家反映一下呢？跟厂家反映啊。厂家给的工资是还可以，厂家给的工资有200多块钱装一台这个挂机，但是当地的经销商不给我们啊，他只给我们100块钱啊，他100块钱都能叫到很多师傅啊，所以这工资一直都提不起来。听说格力待遇很好呀，有给你买社保之类的吧？买社保啊？是。我们都不是格力的员工，我告诉你，他名义上我们是来装格力的，以为是格力的员工，其实我们都不是格力的员工，都是这个经销商雇我们在他这里装空调，然后帮我们办了一个格力的上岗证。不要说买社保，他的员工都不是。那经销商有给你们买社保吧？经销商啊？是。经销商哪有买社保？我连中秋节一个月饼都没有，还帮我买社保啊？买个鬼哦！像我这18楼的都可以收高空作业费吧？这种啊？是。这种要看哪里买的。如果是那个在经销商那里买的，他就要求我们不能收高空作业费，而且这个加上这个铜管啊，本来是100块钱1米的，他也要求我们只能收80块钱1米。只有这个旧空调和这个网上买的，我们就可以收高空作业费。高空作业费不是用户出吗？怎么不能收高空作业费呢？又不用经销商出。他们为了把他们自己的空调推销出去啊，更好卖啊。本来2000块钱的，他们就可能卖3000块钱，然后在我们身上剥夺利润。你说，哎，这样费用不能收，那样费不能收，知不知道？那你们一天能装几台空调呀？我们一天就平均装5、6台的样子，一个月下来也就是1万块钱都不到。所以啊，现在学装空调都没用了，告诉你。哎，那是你儿子吧？是，不学了，不学了，不学了，不能学，不能学，不学了，不学了。